修一次电饭锅要100-200，真的很贵。来，我教你自己维修：一、煮不熟饭换这个瓷缸；二、不保温了换这个保温片；三、不通电了换这个温度保险就好了；四、有时能加热，有时不加热，换这个微动开关就好了；五、电饭锅按键失灵，沿着盖子边缘一圈给它撬开，把这根断裂的线重新接上就好了。六、电饭锅煮糊饭换这个温控器就好了。七、开关按不下去，把连接瓷缸的杠杆前端用力往下压一点就好了。小红书